他一直在盯着我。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又到了一个周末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准备出发去伊春。伊春呢，大概离我这里有170多公里，大概行驶要3个小时左右的时间。今天是一个阴雨天啊，但是周末呢，我又不想就这么在家里面待着，所以还是鼓足勇气去那儿看一看吧。我在天气预报上看，伊春应该还没下雨。不知道一会儿会不会下。哎呀，这次我们来到这个伊春，昨晚上就已经到了。但是昨晚特别冷，所以哪也没有去，直接就住下了。现在我们来到这个武营国家森林公园，现在我去买票，然后他需要坐观光车进到景区里面。一个人。一位有优惠证吗？没有。那就是门票是60，观光车是20。好的。是80，散费码付款。好。咱们现在景区里有个别景点去不了，森林浴施工，森林浴去不了啊。哦，好。到里边尽量走木质栈道，注意安全。好的，好的。门票是60，然后观光车是20，一共是80块钱。啊。现在这个园区里面应该还在施工啊，这个来来往往有很多这个大车在走。现在这个季节比较早啊，所以游客并不多。这树木也是刚刚才绿，这看起来是一个站台啊。站牌上没有字。这个火车道很窄啊，一进来就是一股大自然的味道，负氧含量特别的高。对于这边来说，其实初春来这里还是别有一番风味啊，人比较少，然后一片生机勃勃的样子。最主要的是没有那么多的蚊虫。这个火车道现在已经被弄成了这种木质的栈道，然后这有一个火车啊，少奇号。诶，小松鼠。看看里面这个火车能不能上去啊？这种绿皮火车也是，哎，已经被搬空了，这还有个小床。哎，这火车里面没什么东西啊。这个火车应该就是拉木材的火车，这个车型。其实昨天
出发的时候还特别担心来了之后是会下雨，而且刚才进景区之前也下了一场雨，但这一会儿天就晴了，已经露出蓝天了。其实我来的时候是准备了瓜子儿的，就是想喂这个小松鼠，结果我刚才上来的时候我忘记拿了呀。能明显感觉到这个氧气含量的升高啊，感觉走这种台阶都是如履平地的感觉，高可达30米。其实真的没想到能晴天啊！本来我还想着，大不了我就冒着雨进来看一看。哦，这就是红松了。我身后这棵就是红松树了。这个伊春这里这个红松呢，是亚洲最大的、面积最大的红松树。然后我刚才看了一下这个介绍啊，平均年龄220年。然后这个树的种子呢，其实就是我们俗称的这个松子啊。可以看到这个树，其实这个树应该已经也是很多年了。看看它有多大。这个肯定有200年以上。其实我在网络上面了解了一下，这个红松林呢，以前在伊春这里有100多万公顷，但是现在只剩了4万多公顷，也是被砍伐的很严重啊，因为它这个木料很好的。很安静啊，特别喜欢这种氛围，周末就应该去这样的地方。哎，那边有一个人，像是在采集什么东西，是不是在捡松子啊？你是捡松子呢吗？啊，捡松子呢？这没有松子，秋天有。啊，那是有野菜呀、现在。这野菜，这是五芽春叶，焯了吃，包馅儿。香椿叶啊。那个什么，那个野菜哦，啊，五加参叶，五加参。五加参啊，叫带刺儿的，带刺儿的，刺儿的，是刺五加吗？对，就吃五加。哦哦你焯一下蘸酱吃。哦。跟那个到时候焯一下子，剁上馅儿，搁肉包饺子都好吃。哦哦啊，就这种的，你看啊，我看看，松酱，这种。你看是带刺儿的，这个杆儿带刺儿的。我们山上天天吃，就是这季节，一焯蘸酱，哦，肉酱了或者鸡蛋酱了，非常不错。其实这脚底下就是，哦，这个就是，对对对，发亮的带刺儿的，那杆儿带刺儿的。哦，这好多呢，那是。嗯，好，你忙吧，我进去溜达溜达。啊，在森林里面物产就非常丰富啊，不同的季节就有不同的野味可以吃。这就是靠山吃山。这个树上面都是毛茸茸的，有一些毛茸茸的东西，不知道是什么。现在我们一直在下坡啊，像是在往一个山谷里面走。一条幽深的木质栈道。这种小的松塔，好小。
哦，这个木栈道有一点点斜呀，现在都已经晃了，感觉不是很结实的样子。哦，下面有一些小的溪流。真的是让人心旷神怡呀！起风了，这个树叶沙沙的声音特别的好听。这里还需要乘车呀？前面又是一个乘坐观光车的地方。这是到哪儿了？这往前走呗，就是还。去哪儿？我不知道前面是哪儿。现在森林浴在维修呢，完了只有上天赐湖那一个地方。啊，就只剩那一个地方了。啊啊，这里面走完了就是只有那一个。可以跟天赐湖一直可以走到大门口。啊，在天赐湖就走到大门口了。啊，那我就到那天赐湖吧。也没有别的地方可去了。别的地方都在维修呢。啊，就一个人吗？对，就一个人。那我拉走了。拉走吧。那些地方得修到什么时候啊？不知道他现在。啊。是要升为几吧？有可能升到26年7月份。啊，升到26年了。啊，正常应该7月末就应该差不多了，我感觉。修了多长时间了？哎，从他妈去年开始，他这块吧就是冬天太长了，施不了工。啊，对。那冬天这个景区封闭吗？冬天也开。也开。那冬天也挺漂亮吧？它有雪这些。有雪。都是南方人来。哦哦。瓜子多少钱？这个5块。行，来瓜子。行。你搁那蹲着那会儿喂，搁手拿着喂，别追它可跑着。哦，行。这个湖呢是叫天赐湖。现在这个武营森林公园里面这个景区里面在施工，大多数景点现在已经去不了了。刚才我逛了一下那个森林里面的栈道以后，然后直接就给我拉到这个天赐湖这里了，好像没有其他的地方可以去了。山里面的天气还是比较多变的，现在又有点钓鱼点了。看看这个湖水啊，还是挺清澈。更像是一个人工修建的地方。刚才在观光车司机那里买了一袋瓜子儿，5块钱一袋。我必须喂到这个小松鼠，一会儿看看哪儿能遇到吧，遇到我就喂点儿。到大自然里必须得跟大自然里的小动物互动一下哈。这种应该叫花梨鼠吧，松鼠是那种大尾巴灰色的。我是不是应该再往前一点？就在附近啊，就在附近。我不太敢过去，我过去怕他们就跑了。我在这个位置，这里是他们。嘿，要有耐心啊！他来了，他来了！
看到了吗，兄弟们？这就是大自然的奇妙。是啊，哥们儿。看来这儿的这个小花鼠啊，它们这个嘴都已经被人喂刁了。看起来它们并不是特别爱吃这个瓜子儿。我勾引它们，很难把它们勾引过来，但是它们离近了还是会吃一点。刚才那个司机跟我说，要买这种生瓜子儿，如果熟的话他们不吃的。所以如果有想来玩的朋友，还是要带这个生瓜子儿过来。真的还是挺神奇、挺有意思的。他那个花栗鼠的那个小手就扒着我，然后在那吃。其实和这种野生动物互动是另一种感觉，有一种被大自然眷顾的感觉。这个天气一直很多变啊，一会儿下雨，然后一会儿出太阳，但是总体的这个温度还是挺冷的，现在也就是10度左右吧。然后今天不是很赶巧啊，大部分景区都是关闭的。哦，这有一个栈道可以走进去。森林里面还是很舒服啊，尤其是这个太阳光忽明忽暗，然后可以照到，有一些阳光可以照到这个树林里。这就开始上坡了，不知道这条路是不是通到大门口啊？这会儿阳光出来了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感受到这些草啊，像是有一股向上的力在用力往上生长。嘿，这有一个小松鼠。刚才我的瓜子儿都已经喂别人了，没有你的份儿啊！我们继续往前走啊。确实，这个景区是需要该修缮了。这些木质栈道几乎都是有点摇摇欲坠的感觉。这有好多这种朽木啊。这氛围绝了，阳光出来就是漂亮。这应该属于自然死亡，有那么长，它那里一直延伸到那么长。其实我觉得这个森林里面啊，就无论什么天气，它都有它自己的美。如果是阴雨天那种烟雨朦胧的，也是挺漂亮的。现在这种太阳光照在这里，生机勃勃的感觉，也是很漂亮的。继续往前走。
哇，那棵树上面有一个这种像瘤子的东西，不知道是怎么形成的。这写了个群雄贺寿，什么意思？难道这儿有熊吗？其实我们平时工作日的时候，工作比较繁忙，周末就应该出来多看一看这种大自然。吸一吸氧，看一看这些野外的植物、动物，其实就觉得人生也没什么。看这个枯木上面长了好多的植物，像一个花盆一样。看看这个被人锯开的大树啊，年轮已经看不清了。真粗啊！看我的手放在上面，它这个树倒了，应该是挡住路了，所以被人为的给它切割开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品种的关系啊？它这个树切开以后，其实看不到什么年轮，所以看不出来它大概活了多少岁啊。看这个木栈道上面已经有点长蘑菇了，这种菌类的东西。现在我前后都一个人都没有，非常的安静，只有我一个人在这一片森林里面。能听到的只有风声、鸟叫声，还有隐隐约约的水流声。这个小吊桥可能也就是一个观赏娱乐用的，效率并不高，和那些栈道其实是一样的，但是在上面晃晃悠悠的还挺好玩的。有一些人在干活，应该是在维护这个木栈道。哦，这个就是那个瞭望塔了。你好，我问一下，这个塔能上去吗？现在上不去，不让上啊？现在不要看，防火期。哦，防火期。对，就是林区防火期。那一般几月份可以上学啊？这个？比如说防火期过了，防火期是几月？15号。6月15号以后就可以了。对，这天早上天热可以上去玩。哦，现在防火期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啊。不是不让上，防火第一。啊，对对对。哎呀，刚才那个大哥跟我说，这个瞭望塔防火期的时候是不让上的，要6月15号以后。在这个森林当中的小铁路上面走，特别像一个动漫的那种感觉，但是想不起来是什么动漫了。
我们沿着这条铁路啊，这条铁路应该就是刚一进门的时候走的那条铁路，所以理论上沿着这条路走就可以走到大门口。现在回到大门口了，然后呢，我还要坐观光车回到那个售票处那里。这里面呢，现在这个季节其实来刚刚好，但是，现在景区里面还在施工啊，所以好多景点还没有对外开放。如果开放了的话，还是不错的，比较推荐大家来。然后呢，我开车到这里大概需要3个多小时，将近4个小时，所以还要往回赶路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拜拜。